皮裤套棉裤必定有缘故。来，你听一下子。找了啊，找了。你听一下子。昨天直播间说那个是吧？我去试试。刚1万多公里啊。新车在2500公里左右的时候，新车2500就有了。对，我到给你试一圈吧。您坐副驾。1200、1100左右出油会有哗啦一。听见了，有点撇，是那个吗？不是，它就是哗啦就没有，就一声。对，都看啥了？正时、涡轮、高压油泵，正时、涡轮、高压油泵。你后来去店里边新车试啊？也有啊。叉 F L 叉1都有吧？都有。然后我还试了别的客户的，也有。别的客户没人反映这个点，就是，而且是所有的车全有。关键是每台车都有，这是个问题。你要说每台车都有，都成了机械部分的问题。我现在纠结的点就是不知道是哪儿的声，还只有松油，而且还必须得带负荷，油门大了松油也没事儿，就得在1200，松油才有事儿，1100、1200，这个肯定是在它加油的时候，在正紧的时候又松油了，瞬间没有转过来，哗啦一声。其实都不用跑起来试，就原地刚才试那个就已经很明显了。来招车，兄弟，来个车水器。是，你去踩一下，让他听一下。皮裤套棉裤必定有缘故。来，你听一下子。找了啊，找了。你听一下子。明显是吧？明显吗？明显。其实就他想的。我看看研究研究能不能做到不让它响，行吧？但是他们不应该换正时以及所有的这些其他东西是对的，因为在满共没有几分钟，上来3分钟，就告诉你哪的事了。对，响声确实存在，故障现象也确实存在，然后故障点也确实找着了，解决起来等时间吧。我们放在大庆店，离着大庆近。不行，这边有一个一男组，一男组里边有他们4个人，就专门搞这个一男的。有谁知道这个响声的啊？可以打到评论区啊！愿意花多少钱修的？修好多少钱都行啊！